那他是谁呢？我说的是诗，我喜欢他，我读他，写他。从年轻的时候开始呢，一直到现在，已经超过半个世纪，不是一两天，也不是一两年，人生有几个一两天，有几个一两年，更能有几个半个世纪。诗，我喜欢它，我读它，我写它，但不因为我懂它。年轻时我不懂，现在呢，我也还是一样不懂。但我告诉我自己，不懂没有关系，喜欢就好，喜欢就会有关系，有关系呢，就会有好的关系。50年过去了，诗我依然喜欢它，我依然呢。读它也依然写它，虽然我不一样啊，一样不懂，也一样没有写好，但我依然呢跟我自己说，没有写好没有关系，继续写才有关系，继续写呢就有可能写得更好。一生有多长？多长才算一生？再过几年我会从这个世界消失，这是生命的必然。没有人可以逃过这个必然。我应该为自己庆幸，因为我爱上了诗，它给我很多好处。当我易主时，它告诉我如何疏解郁闷；当我彷徨时，它告诉我如何寻找方向；当我发现美时，它告诉我如何抒发美感；当我有所感悟时，它告诉我如何表达对人生的看法。人的生命有限，诗的生命无穷。我努力写我的诗，让我的诗呢变得更有生命，它会活得比我更久。风景是美的，我们都在风景中。我们或许是你我，你和我。也或许是我和芒草、和芒花、那和老树、和岩石、和凉亭、和大屯山、和大屯山下的自然公园、和自然公园中的湖、和湖边环绕的栈道、和栈道上徐徐漫步的晚风、和晚风中徐徐漫步的我和你，我们都在风景中。我们都在风景中，风景很美。我们或许也是你我，我们真的是你和我。我和飞过的鸟，和叫过的鸟声，和唱过的虫鸣，和升起的薄雾，和飘过的白云，和燃烧中的晚霞，和逐渐加重的暮色，和暮色中的天幕，和天幕笼罩下的你和我，和我们都在群山极极静静的怀抱中。风景的确是美的，很美。很美。迪奥说是我们一起闭上眼睛。群山环抱，躺在大屯山自然公园中的你和我，和一草一木一花一石环抱我，环抱我，抱我和你环湖栈道，栈道环湖抱我。我和你，水草倒影，花树倒影，飞鸟倒影，环山倒影，蓝天倒影，白云倒影，山岚倒影。我和你环抱大屯山自然公园，和一草一木一花一石，我环抱我和你，和青山绿水、白云山岚、微风蝉鸣，环抱我。和你，天空闭上眼睛，群山闭上眼睛，众树闭上眼睛，月闭上眼睛，我闭上眼睛，你和我闭上眼睛，我们一起闭上眼睛，闭上
眼睛。